你好，你做的这个狗叫声的感应，那个红外线的感测器、感测模组啊，这个就是已经做好了。那之前那一个是这个之前的那一组是这个按键是做调音量的，啊，现在这个功能已经拿掉了，不是从这边调声音量，然后这边一样是开关，中间是关掉，上下两个都是开，啊，这里是一样是插6伏的变压器，啊，这个是插6伏的变压器，那它可以用电池，也可以插变压器。我现在里面是放电池，啊，那就是你如果说要直接触发它的话，你可以去按这个按键，它就直接播放声音，就触发就是直接按这个，啊，如果说如果没有要触发的话，你就只等它自己感应，啊，它感应红外线的感应孔在这边这个小孔，那这个是调音量的，我转到逆时针转到底就最大声。啊，这个是插外接喇叭的，我刚才有试过，就是可以接到外接喇叭。我用那个笔电的外接喇叭，就是一般电脑的外接喇叭接就可以用。好，那现在我开电，因为我里面已经有接电，有放电池。那我说。刚刚有看到105就100多分贝啊，所以说音量大概是这样子。那这个是就是一般简单的那种调音量的装置啊。那你如果拿到说一般如果说忘记了，你插电之后或者是放电池之后，你切到底下上面，你发现没有声音啊，有可能是这个调音钮它转到最小声去，这个转到小声，所以你会听不到声音，大概是这样。